are the sun, a gift of light. You are the moon, my comfort at night. You are the water that keeps me alive. 放学后，我们一起在后街吃晚餐，一起散步外操场。渐渐的，我们越来越熟悉。终于，我也鼓起勇气向你表白。谢谢当时的你直截了当地答应了我。 Wherever you go, I follow you there. Whatever you do, I'll be there for you. And I will be forever. 好幸福哦。将来即使你在外面的世界受到了挫折或是有失落的时候，我会永远一直在我们的家张开双臂笑着迎接你回来。我想这就是我们结婚的真谛。亲爱的少荣，感谢缘分让你在16岁的时候就走进我的生命里。记得当时的你很活泼外向，是个可爱又善良的女孩子。最棒的队友，我们未来一起加油！我会永远、永远、永远爱你。